儿在学校受到霸凌，母亲花了近100万登报投诉。由此可知，霸凌对被霸凌者的伤害是十分严重的，因此反霸凌真的很重要。校园霸凌是需要大家共同关注的，现在就让 X 反霸队出发吧。那什么是霸凌呢？在文献中了解，所谓的霸凌是个人或群体长时间以肢体或言语伤害他人。在街头访问中，多数同学则认为霸凌是以肢体的方式伤害别人，而问卷中大部分的人认为霸凌一次就算，这点与文献中的定义不合。不过绝大部分的人对霸凌都已经有相当的认知。在文献资料中，霸凌的种类分为肢体、言语、关系等6种霸凌。而多数人认为，校园中最常见的霸凌为言语及关系霸凌。然而，在文献资料中，最常见的霸凌种类为言语及肢体霸凌，而其他国家也是如此。问卷中28%的人曾遭受到霸凌，且多为言语及关系霸凌。大部分的人认为霸凌的地点容易发生在厕所，因此过半数的人认为校园还是不和平的。所以霸凌问题真的不能再忽视了。那么为什么会出现霸凌呢？在文献资料中得知，霸凌者的出现可能来自于个人、家庭、同侪、学校及社会因素，例如个人的卫生习惯或同侪之间的想法。在问卷中，多数人认为是受到家庭及同侪的影响。老师们则认为，霸凌者可能因为本身曾遭到霸凌而产生报复心态，或是将暴力视为解决事情的办法。我们访问了教育局负责处理霸凌的李教官，他则认为霸凌者多为高关怀学生。在文献资料中，我们也了解，霸凌者会渴望有主导能力，且对他人缺乏同理心，并且容易钻牛角尖，分为以自我为中心和附和欺凌者2种。多数人则认为，霸凌者会把暴力作为解决事情的方法，以及渴望权力。那什么样的人会成为被霸凌者呢？在文献资料中得知，被霸凌者可能是刚加入新的环境，或是因为帮助被霸凌者而成为下一个受害者。多数人则认为被霸凌者的人际关系差，且行为举止娘娘腔的男生容易成为被霸凌的对象，而他们与班上关系较为疏离。老师们则认为被霸凌者的表达力及人际关系差，且因个性顺从而不懂得反抗。教官则认为特殊生容易成为被霸凌的对象。在文献资料中，我们也了解，被霸凌者在受霸凌后可能会出现以下的征兆。多数人则认为被霸凌者会开始害怕上学以及情绪变化大。那霸凌会对霸凌双方及旁观者造成什么影响呢？在文献资料中得知，霸凌者成年后的犯罪率比一般正常人高，并将暴力作为疏解情绪的方式。多数人则认为，霸凌者行为会产生偏差，且毫无悔意。教官则认为，霸凌者在霸凌他人时会产生快感，而被霸凌者则可能遭到排挤，或是开始感到自卑。多数人则认为，被霸凌者会变得没有自信，且感到十分的恐惧。而有些旁观者则会开始模仿。老师及教官则认为，被霸凌者除了身心会受到创伤外，还会不知如何与人相处。而有些旁观者则会模仿暴力，或是因为无法帮助被霸凌者而产生罪恶感。多数人则认为会使旁观者身心感到畏惧。好，在了解那个霸凌的因与果之后呢，那我们就来看看台湾跟其他国家的一些做法。在台湾呢，教育基本法有规定保障学生的4项权利，所
所以呢，国家订定相关的法律及刑责来杜绝霸凌的发生。而在台湾呢，学校提供多元的课程，能让不同倾向的学生呢，能够在自己的喜欢的领域当中学习，让他们得到成就感。日本呢，则针对霸凌者，强制他们来学校。相反的，韩国则提供被害人免费的警卫服务。在防治措施当中呢，我们学校在今年初曾经邀请派出所的员警及专辅老师为同学进行反霸凌的讲座。在晨会当中呢，也有学务处进行反霸凌的宣导及宣示活动。在结束之后呢，则由校长带头进行反霸凌的签署活动。而我们也有在校网有反霸凌的专区，可供师生上网搜寻相关的资料。其他学校也有相同的做法，也是设置反霸凌的专区，或者是举办相关的活动，例如反霸凌的誓师大会，或是粉红 T 恤的反霸凌行动。而我们现在就请嘉欣同学为我们讲解粉红 T 恤日的由来。几年前，加拿大有一位国中男同学，因为穿着粉红色衣服去上学，然后被同学嘲笑甚至霸凌。没想到隔天，几百名同学，不管男生女生，都穿着粉红色的 T 恤来声援该名男同学，使霸凌者知难而退。从此以后，每年2月，加拿大都会举办粉红 T 恤日的活动。活动当天，参加的人都会穿着粉红色的 T 恤来响应反霸凌。此活动推广到世界各地，包括台湾。好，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今天穿粉红色 T 恤的原因。然后科大呢，则特别注重在旁观者的辅导，而且成效非常的卓越，还曾获得欧盟预防犯罪的首奖。教育部呢有设置反霸凌专区，内容非常的丰富，大家可以上网搜寻相关的资料。各县市政府呢也有成立反霸凌的投诉专线。我们学校呢有成立防治霸凌的应小组，然后策略有如下：建构社区机构，例如派出所或是爱心商店，针对受凌儿童，培养他们勇敢说不的果断力，以及提升并发展旁观者的同理心及正义感。在问卷调查当中呢，多数的同学认为，在霸凌的时候呢，会先告诉父母和师长，就算他们是旁观者，也是这么做。多数人都认为，解决霸凌最好的方式就是以耐心的态度慢慢教化他，让他懂得要尊重他人。请问我们提到霸凌的伤害与处置状况，那我们应如何防范于未然？在问卷中，多数人认为不单独行动，尽量结伴而行。如果发现校园死角，反映师长立即改善，可以防范于未然。所以师长应以公平心态对待每个学生，让他们知道霸凌的错误，抱持多元尊重的心态，不因特殊成绩、价值观，甚至性倾向等因素而欺负、排挤他人，便能做到及早预防霸凌的效果。在了解霸凌后，我们行动了。我们自己举办反霸凌讲座，让同学们都知道霸凌对双方的伤害与反霸凌的重要性。我们带着同学们写学习单，统整后发现，每个人皆希望有友善和谐的校园，人人皆互相包容尊重。经过这次经验，我们了解霸凌的原因与伤害，并在事后如何辅导。更明知道便是找寻一个防范于未然的方法，不希望像日本不让霸凌者到校，或是韩国一昧保护受害者。因朝使同学能安心上学，包容尊重不同的人，做到多元尊重，以创造和谐的友善校园。感谢这半年来所有给予协助的教官、老师及同学，也谢谢评审老师的聆听。